你先生为不有来？我是觉得是吧？对的。一个么子，一个么子。你，大哥在教你，你一天到晚有点吃东西啦。先生看到有大屁股了，对也不对？你这么不做了？听到了吗？哦，不落水满塘，对，不落水满塘，说东说东啊！哎，他我个阿哥喽，不到真正好了，吃了你死了，小人会生计的，他最不是五子喽。多少聪明了，他聪明啊聪明嘛，他调皮多少调皮了，他你个老先生把你气死啊！先生，哎，今天教什么？什么？今天教什么？今日子教你收东西啊！哎，今日子教三字经。三字经，他先生大高高嘛，他那大好。他先生高一句嘛，那好一句。啊，高一句，有一句，我咋做做嘛，我咋做做的。啊，好用啊，这身做，我这身做。哎，他每到对到，哎，他神经调皮了，我就牛逼啊！你今年是会，哎，好，他听了啊。三字出，三字出，信本传，信本传。他先生来到咳嗽了，弄笑了弄。你自己讲哎，哎，我的老娘哎。他我可是打通情话，哦，咁做啊，咁说啊，现在，赔得起啊！心相近，心相近，喜相远，喜相远。豆豆，啊！侬来到做啥啦？红娘哎，好姑娘，我胡子翘翘，我胡子翘翘啊！这个胡子你叫我，你听听叫嘛，我听叫，你听叫嘛，我听叫。对的呀，他我有胡子，你有胡子啊？我胡子嘛，那没胡子自家自己的呀。啊，那不人个气死了！哎，小吃，你小多啊，没办法了。先生说，我吃不了高的。先生，奶奶。也没吃。那么有道嘞，啊，给我长多年纪嘞，眼睛又都看不到，胡子那么长，又是那么白，哈，侬啊，房间对考去考13岁，也没考中状元，考了13年嘞。要是我们兄弟几个上去讲，我们要儿子6岁考不中状元，哎，先生，这条命告诉妈妈。